大家好，我是大树啊。东瀛小野亮呢，可以说是中国抖音界里最狂的一位炫富博主，而且他的理想呢是要做中日的大使。隔着屏幕我都闻到了屎臭味啊！你秦刚叔什么下场？咱不知道吗？记得我刚到美国任大使的时候，美国媒体惊呼：“中国战狼来了！”现在我回来当外长，翻车了。那很多网友呢，看完其视频后呢，都惊呼啊，看得出来啊，王思聪很低调的啊。一个能比王思聪还要狂的人，那他家里到底有多牛呢？啊，他老爸是谁？啊，他的真实身份到底是什么呢？那么就有网友表示呢，曾经在抖音里看过他在自己的爷爷还是老爷啊，就是穿军装以证明自己是赵家人。但是现在呢，咱们就找不到了啊，可能已经被他删除了啊。这个小野亮呢，经常一清醒之后呢，就把所有东西都删了哈。那随着呢，他参与这个油头大闹日本啊，他随即啊就名声大噪啊。日本人呢，现在是对他有所了解了啊。尤其是一个议员啊，看完他的视频之后呢，就在推特里啊爆他的信息啊。那后来呢，我就借着他给的这些相关信息啊，我就去查找这个小野亮啊。我发现啊，这家伙呢在人民网还有中国日报这些官媒上有刷过存在感，所以我可以猜测啊，他家一定是有一定背景的啊。而且呢，他在看看新闻里啊有提到过，他来日本一年啊就开始搞他的这个量式贸易了啊。那这个报道呢就说啊，由于他家属本身供职于国内某职能部门，其亲属身边的同事朋友对于代购就有着不少的需求，所以运营支出呢，这个名牌代购啊就支撑了他公司的基本运营。那么大家知道啊，这个如果仅仅是靠代购这些啊，你根本就赚不到钱啊。想要赚到这个钱，这个差价一定要大啊，这个客户群体要大，而且呢还不能被查账啊，报大量的税。所以这种美其名曰为代购的东西啊，实则呢我想就是大家说他的走私啊。那要走私，这两边你就得有人罩着，而且他要想在几年内在日本开夜总会之类的啊，成为日本界的一个名流哈，咱就得解决这个资金流的问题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日本对其个人不查账啊，所以咱也能想明白啊，小野亮确实有点道道啊。这么大的工程啊，对一个刚去日本不久的年轻人来说啊，就短短几年实现。所以呢，我经常说那些抱怨来美国啊又回国当小粉红的人啊，其实他们不爽就是因为他们不是带钱来美国的。咱看小野亮在日本生活的那简直是个爷呀，是吧？他就算是来美国，那他也是个爷呀。你的精致，你对生活的追求是体现在点点滴滴的。最简单，就亮哥吃肉，绝对就吃和牛、晋江牛、神户牛、松板牛，除了这三个都是 A5 级别的，我不吃。为什么？它不是皇家专用的牛。我喝水只喝山崎的气泡水。为什么？你会精致到一点儿，你明白吗？这是你生活的一种状态。你明白吗？就是你要吃什么，你吃海胆，我绝对不吃，我不吃罗夏过来俄罗斯的，我不吃，我只吃根式的。为什么？即食海胆，那片海域的海胆的气温最适合亮哥的温度，我就喜欢这种精致的生活，这个叫骨子里的气。来了，欢迎蘑菇。由于小野亮的狂呢，所以很多国人就盯着他啊，尤其是这厮呢酒驾撞车之后啊，那我知道日本这个酒驾还是很大的罪啊，所以呢很多人都想，哎，这家伙肯定凉凉了啊，要么在日本吊销执照，要么呢是在日本判个刑啥的。结果人没几天就放出来了啊，放出来之后，哎，咱亮哥就叫嚣那些看空他的人，都说我开不了车了，我都快服了。哎，你们看这是什么？自己看看截止日期。就我特别烦那种爷的粉丝，哎呦，这开不了车了，真够厉害的啊。其实我觉得小野亮呢这群人啊，对这个社会啊还是有一定价值的，因为呢他不狂不闹，你根本也想不到抹粉嚣张啊就嚣张在这里啊。他拿钱羞辱所有人，让所有人低头啊，挑战所有的正常世界的文明和法律底线，然后告诉你一个红鬼子的哲理啊，别老说红鬼子烂啊，人性本恶，世界都一样。我小野亮的 money 就证明了这一切。你要从小野亮的视角来看呢，确实是，但是呢，我想每个人的视角都不一样啊，所以呢，
不是人人都是小野亮啊，小野亮的价值观也不能代表所有人啊，只有物以类聚的人才会觉得小野亮这种叫做成功，甚至叫量式哲学。这辈子啊，最幸福的事情莫过于一群志同道合的人一起玩一辈子，做一些有意义的事情。我跟小野亮认识怎么认识的？当时我看到刷到他的视频，我就觉得很不错。很多人只是看到他在抖音上面炫富的那一面啊，但其实我看到他真诚的那一面。接触下来的话，我觉得他是一个很性情的人，很真实。最关键是我之前看过他电视台的采访，我从另外一个角度去看了他。人一定要有独立思考能力，那就像小野亮，他是一个特别自由的一个人，特别敞亮的人，跟他在一起的话是很开心的。就是我想说的什么，我们在线下一定是做自己，但今天在抖音上面我们一定要符合平台。抖音有抖音的逻辑，视频号有视频号的逻辑，小红书有小红书的逻辑，我们这几年是把它玩明白了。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有那么多的一些大佬他愿意进入到我的私董会，愿意跟我深度链接沟通，是因为首先第一，我们在这些平台上面摸索了三年，1000多人的团队了，永远要记住就是拿到结果，因为结果他永远不会骗了。这个兄弟呢，其实爆料了一个重要的信息啊，就是小野亮的这个人呢，其实是个人设，他为了满足互联网的需求，为了把线上的东西变到线下去，而把自己炒作成一个炫富的这么一个角色。那这个兄弟呢还说了一句话啊，结果永远不会骗人，这就是红社会的哲学啊，不管用什么办法，只要达到目的啊，中间的过程就完全可以忽略不计。那这群人的价值观呢是绝对的扭曲啊，他和造神思想呢比较类似啊，这个呢就是罗刹时代的这种到来啊，我们以为看的是娱乐哈，其实全是在人家的设计中传递这种红色的哲学，然后魔化我们的同时，让我们成为他们的商品，然后再把我们变卖出去啊，实现他们的价值，这个就是他们所说的结果。后来呢，有一集他就去了泰国啊，下车呢他就坐进了泰国警车里，还穿上了泰国警服啊。泰国人呢看完他的视频之后表示，香蕉你个巴拉，太侮辱泰国人了，尤其是侮辱泰国的皇家警察呀。随即呢便引起了泰国警方的高度重视。那小野亮轻轻的走了，但警察却凉凉了，被传唤到法庭上问话。那涉事警察呢被传唤后上庭就说到啊，小野亮呢过来后呢想去这个稽查局附近的靶场射击啊，但距离这个靶场呢差不多1公里啊，所以呢他就良心发现啊，他要驾车带小野亮过去。然后小野亮看到车里的警服啊，他说他想穿上拍照，被警察的行为所感动，想留个纪念。这里呢有个 bug 啊，就是说你拍照留个纪念，但是我们看到是他拍个视频，对不对？那随后呢这个报道就补充说到啊，这个警方将会对此事件进一步的处理。那警察说的真假咱也不得而知啊，但是有一点啊我们很清楚，小野亮不是走路去见泰国警察的吧啊。而且呢我觉得如果泰国警察呢想要查啊，这个闭路电视也是有的，对不对？所以呢咱看啊，这个小野亮是不是还是有很多价值，谁跟他们沾边啊，谁就有问题啊，谁就翻车，谁就倒霉，把各国的乱象都给兜出来了啊。那随着小野亮呢越做越大啊，小野亮的正大贸易啊做的是风生水起啊，尤其呢是他的这种高端娱乐啊，他不但可以把国人拉到日本浪一圈啊，甚至还可以把自己的女优派遣到香港、台湾。那小野亮的行为呢，其实任何一个国人啊都觉得这丫的啊是中国人的奇耻大辱。但是呢咱们看红和一些大学啊，却把他们当作年轻人的典范楷模，哎，来讲他的中国故事。所以呢咱就知道啊，这个中国故事有多危险，有多毒啊，有多虚假恶心不切实际。反正这一集呢啊，我们可以知道啊，但凡是从红社会出来的人啊，他们怎么搞乱中国社会的啊，他们在海外就一样可以搞乱海外社会啊。那我觉得啊，关于小野亮呢，今天咱们就先聊到这里啊，未完待续啊。好了，我是大树，喜欢我视频的朋友呢就一定不要忘了订阅、点赞、转发、评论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